诗篇二十三篇朗读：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致缺乏。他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领我在可安歇的水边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怕遭害，因为主与我同在，主的杖、主的竿都安慰我。在我敌人面前，主为我摆设筵席，主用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不悲满意。我一生一世必有恩惠慈爱随着我，我且要住在耶和华的殿中，直到永远。